很愉悦，终于可以看电影了，自己做好个人防护了，期待阿凡达二。检票流程比之前简单多了，绿码就可以，觉得现在也很方便了。今天是我们影院复工的首个周末，客流量来说目前来看是百人左右，比平常就正常情况下少了一些。刚刚复工，我们的排片量没有平常的那么多，因为我们要保证每个场间的时间达到半个小时左右，是保证上一场结束之后到下一场开始，中间我们能有消毒时间。检票的时候那个提示大家扫健康宝，但不再查核酸，扫码即可进入，提醒顾客观影时全程佩戴口罩。12月16号，阿凡达第二部就要上映了。目前阿凡达的预售已经开启了，阿凡达上映之后我们就要迎接跨年档和春节档，我们都会提前准备好相应的东西，包括物料，包括物资人员的储备，以及各方面的安全准备工作。